字登阳，记得你小学五年级第一次投稿失败后，并没有改变你要当作家的志愿。当时你爱讲故事给外婆听，啊，外婆的泪珠，你也爱演布袋戏给弟妹们看。有一次你竟演得自己也哭了起来。我老母吼，我会记得我小孩的时候，我老母都很爱看册。我老母很少年的时候就爱看那款恋爱小说。我后来啊，写一挂那个恋爱故事，可能是受到我老母的影响。在其后一段感情萌芽的日子里，你始终把自己演成悲剧的角色。的确，你是认真地在演着自己的角色。原先是在淡水，台湾文学系创立的时候，我就跟校长建议，我们要成立一个台湾文学资料馆，证明台湾文学系是有东西的、有内涵的，不是一个空壳。成立台湾文学系的同时，就设立了台湾文学资料馆。台湾不但有了台湾文学系，而且有了台湾文学资料馆。当时全国没有任何文学资料馆。这个是全国最先创设的台湾文学资料馆，我还在这里编这个台湾文学评论。这个杂志是我一生里面用了很大心血去编出来的，这也是台湾有史以来第一部这个文学评论的专门杂志。当时很多每一个大学的这个台湾系所的这个硕士生也好，博士生也好，甚至讲师、副教授，他们都会来投稿。以前如果有去过台湾文学资料馆，老师就一样是会在那个长桌的最底部，然后长桌面前就是布满了他所有的台湾文献资料。你每一次看到他在资料馆的时候，他都埋手在书堆里，其实都看不到他的头。那对于学术的要求是很有处女座的那种龟毛的性格。台湾文学资料馆是我年轻时候的梦想，回想这几十年也觉得很安慰了，没有白走这一段人生啊。因为有这次的这样的一个经验让我觉得怎么样把这些东西很收集、整理、保存，这必须由国家来做。除了文学资料馆之外，我们还办了这个每年选一位台湾作家。每年选一位淡水牛津文学奖，第一届是台湾的老前辈作家巫永福得奖，第二届是叶思涛先生得奖。连续这几个大牌的作家得奖，在外面的人就说我们这个淡水牛津文学奖是台湾的诺贝尔文学奖，所以也是很快乐了。那个想一想，二十年在这个地方过得很有意义也很快乐。
两年前梁哲老师荣获成大的杰出校友奖的时候，梁哲老师怀抱着少年时候的梦想，老师的眼神里头绽放着少年的光芒。张良哲老师是我们成大中文系凤凰树文学奖的创办老师，但不只是成大中文系哦，我们整个台湾文坛，要不是我们张良哲老师辛辛苦苦地去做史料的挖掘、保存和全集的编纂，可能我们现在台湾文学史是要改写的。他不谈理论，没有什么殖民主义、现代主义，他不谈这些，他告诉你的事情是，这些理论就是从生活出发，但是这种有血有肉的历史，它就是出现在我们生活之中，那历史本身就是从生活，我们呼吸的事情，它其实就是历史，所以我觉得他持续收集到的这一些文学作品里面，他还可以再重新折射我们对于台湾文学史，或者是某一个阶段的历史的人物的想象思考。就是一个没有声音的人，默默耕耘，因为他知道文学就是一个国家的灵魂。我提出这个台湾文学国家园区的这个梦想，是因为我切身感受到有这个必要性。我们呢要走的是平民化，国民教育最重要，精神生活不能忘掉。但老师给我们东西是很活的，他是直接带着我们去看。如果我们这一群学生是真的在老师身上感受到些什么的话，应该就是会真的因他而真正了解台湾的文化。张老师在台湾文学上的贡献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大家都是有目共睹。我觉得张老师他是舍弃了他作为一个小说家的梦想，然后为了推动台湾文学的这样子的一个使命，不断的作为他一生的任务。梁哲老师不仅仅是文化的守护人，文学的大梦想家，而且是非常念旧、非常感恩的一位长者。老师的这份情怀，深深的让我受到了感动。真的非常恭喜我们梁哲老师能够呢荣获台南文化奖的殊荣。小人物才能建构出大历史。谢谢老师，他用了他这一辈子在奉献在台湾文学的精神里面，也恭喜老师获得第十二届台南文化奖。台湾文学的守护者、摆渡人、传灯者。但另外我要特别说，我们张良哲老师还是我们台湾文学的大梦想家，在荣获台南文化奖，台湾文学大梦想家张良哲老师的梦想可以成真，恭喜老师。用他一生之力贡献这一片所爱的这个国家、所爱的土地，这个能够得到这个奖，那真的是所有知道他的人呢应该都很恭喜啊。张良哲老师一生为台湾乃至于台南文学史料的保存，为日后台湾文学的发展提供了非常重要的基础。我们也在此再一次的恭喜张良哲老师得到第十二届的台南文化奖。首先我要恭喜张良哲老师荣获第十二届台南文化奖，恭喜您。张教授编有钟离和全集、吴欣荣全集等等，曾创办凤凰树文学奖、台湾文学评论杂志、独立创刊老人文学丛刊。张教授长期致力在典藏整理、维护台湾文学的重要文献史料，以及台湾作家的手稿、信件以及藏书，更在传承耕耘推广台湾文学之上无异于力，获颁第十二届台南文化奖，实至名归。再次恭喜，恭喜张教授，感谢您的奉献。现在我一字不易地把它重印成册，完成你20年前的夙愿。你该也含笑告别一段人生旅程了吧？再见，张良哲，书于37岁生日前。